急速升温，轻松吹汗。速攻8650 Pro， 助你维修之路更上一层楼。高清数显大屏，数值调节更直观。配备9个不同规格封嘴，内含2个Type-C PU 专用方形封嘴，插拔式安装封嘴，设计安全牢固。可自由调节角度休眠支架，智能休眠延长使用寿命，线控手柄便捷调节。速攻8650 Pro 更适合维修师傅的热风枪。